谢谢美秀姐，谢谢各位台中的朋友。拍摄我台语讲啊无好啊，甲新衣疫情绝对未必的，所以请大家原谅啊，好，给我讲北京话嘿。那刚刚美秀姐提到的这件事情，我相信可能很多朋友也很关心啊，但是就请容我不要说明啊，因为并不重要，并不重要。重要的事情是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个主题，也就是国会要怎么样让国民党不要过半。那事实上，就如同美秀姐啊一开始在开场的时候啊所说的，就当初我跟丰正还有一群朋友啊，我们一起在想象未来台湾需要第二个本土政党。那当然一方面啊是希望，最重要的前提目标啊是要让中国国民党慢慢的从台湾社会消失掉。那要做到这件事情，从过去2000年到2008年的经验，国会要把它拿回来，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重要，这件事情非常非常的重要。但问题是，我们目前所采取的是单一选区的制度，也就是每一个小选区当中，其实说小也不小啊，平均的选举权人数大概有30万人，那真的会去投票的大概20万到21万，所以在每一个选区当中，我们可能都要尽可能的能够去找到最优秀的人，把现在国民党的区域立委不好的区域立委把他们通通都拉下来，这样才有可能成为让国民党国会不过半的目标，才有办法达成。那在另外一方面，当然也有很多朋友会去想说，那我们去争取不分区，不分区的政党票啊，对于一个新的政党来讲的确非常非常的重要。但是我自己在对于2016年国会选举目标的设定上，第一个顺位是让中国国民党不要过半，第二个顺位才是让台湾开始有一个新的本土政党，希望能够在2016年站稳脚步。那因此各位朋友可以很清楚的看得出来，是以前如果是基本盘是绿大于蓝的，甚至是现在有民进党区域的立委连任的，时代力量作为一个新的政党，没有派任何人要去那边搅局。我们锁定的选区很清楚，就如同美秀姐刚刚所讲的，就不太容易选的艰困选区。那希望期待台湾改革这两三年新兴的公民的力量，可以跟长期以来一直都支持台湾民主、争取台湾的主体性的本土力量，这两股力量结合，才能够打破那个蓝大于绿基本盘的结构。所以我们从一开始在整个执行的战术上面，就是朝向这个目标来努力。那因此像今天可能等一下会跟各位朋友自己报告的洪慈庸，那慈庸我相信在洪仲丘案件25万人走上凯道，那慈庸他的表现、他的勇气、他的冷静感动了非常多的年轻人。我们第一次看到凯道上有25万人，所谓白色的力量集结在凯道上。那慈庸他有要去选一个好选的选区吗？没有，慈庸挑战的是一个很硬的选区，杨琼英。杨琼英很会做地方服务，他非常会做地方服务，在地方上面风评也不差，因为我们要讲比较良心的话，就是他是真的很会做服务。但问题是一到国会了以后，他马上变成了马英九的投票部队，马英九叫他怎么投他就要怎么投。那下一场选战我们要希望能够打开的一个新的观念，能够希望去改变这些选民，带出新的力量的，就是请大家想一想，我们需要一个什么样的立法委员，我们需要一个让台湾可以改革、让台湾可以前进、
让台湾面临困难的问题可以在实际上面透过国会法案的修正，让台湾可以继续向前走的国会议员，还是我们需要一个在地方上面把服务做好。当然我从来没有说在地方上面把服务做好是一件不重要的事情，这件事情当然很重要，但是更重要的事情是什么？更重要的事情是它不可以在国会里面成为台湾未来改革的主力，这个是我们这一次在选战当中会打得非常清楚的诉求。那因此时代力量在明天我们在区域的选将先做一个基本的盘点了以后，明天我们会举行第一场公开的政见发表会。那第一波我们主打六大改革，这只是第一波，代表了我们对于现在台湾的问题，在民主的改革，在国会的改革，在司法的改革，在转型正义，在环境的保护，我们所提出来的诉求。那当我们所提出来诉求的时候，我们很清楚的知道我们未来要进去国会做的是什么，做的是法案，审的是预算，这个是立法委员的职权。当然立法委员为了地方的建设会去帮地方去争取一些建设经费，这很多乡亲都会期待，也无可厚非。但是更重要的事情是怎么样透过国会的立法让台湾的民主更深化，让大家目前没有办法信任的司法重拾人民对司法的信心，这些都是国会议员责无旁贷的责任。但是大家只要闭上眼睛冷静地想一想，说过去这几年我们的国会在这些重要的问题上面到底通过了什么改革法案，大家会很失望，非常的失望。那因此很多民间团体，很多公民的力量在批评说台湾的国会已经成为台湾改革的路上最大的绊脚石，这句话一点都没有错。除了慈庸以外，今天因为在台北有行程没有办法一起下来，我相信各位朋友绿豆的听友也都很熟悉的是冯光远。光远他要站的是谁？站的是吴玉生。那我想提到吴玉生这三个字前大家都会笑，但是大家可以再想一想，吴玉生作为马英九的马前卒，他在国会里面的禁卫军是从2008年就开始的事情，2012年我们为什么没有把他拉下来？我们为什么没有办法在2012年把吴玉生拉下来？如果我们要避免发生2012年在吴玉生的那个选区所发生的事情，我们从过去的经验，我们这次学到了什么？我们除了希望能够开拓新的票源，去开发年轻的族群，我们当然也希望本土的力量可以团结。所以为了这个目标，我可以很负责任的跟各位讲，时代力量的炮口只有对外，绝不对内。时代力量的炮口只有对外，绝不对内，理由很清楚，让中国国民党倒下来是我们设定的第一个目标。在这个目标之下，我们去挑战艰困的选区，我们希望在2016年这个政党能够在国会里面站稳脚步，让我们除了在国会里面推动改革以外，我们能够为台湾第二个本土政党找到一些资源，形成一个参政平台，让对台湾未来的改革有理想想要从政的年轻人他们能够多一个选择。我到今天为止我都没有批评说民主进步党不好，我觉得这样讲并不公平。民主进步党在过去这一二十年的时间当中为了台湾的民主做了很多的事情，有他的贡献，有他值得肯定的地方，但是在另外一方面我们大家也知道他有的时候也会让大家失望，他太容易妥协，甚至有的时候让我们看到了我们不希望看到的一些权力让人腐化的现象。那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希望有第二个本土政党跟民进党的朋友，我们保持一个良性竞争的关系，这样台湾的民主才可以继续向前走。
在接下来整个过程当中，时代力量会秉持我刚刚跟各位报告的那个原则，我们整个大的战略目标上面是除了把区域立委拉下来以外，我其实可以跟各位报告，就是除了慈庸的选区、光远的选区，还有另外一位今天他要去领那个，不能说领了哈，他只是入围金曲奖，我们希望大家都预期，希望可以恭喜他能够得奖的林长佐。那请大家以后从今天开始答应我一件事情，不要再叫他 Freddy 了，因为选票上不会印 Freddy。 你如果麦党说你要支持 Freddy， 麦你要说你要支持林长佐，林长佐啊，以前中间那个场哦，不是很好念，有一个永远的永，再加一个太阳的那个日，就叫林长佐，林长佐，林长佐，很重要，所以要念三次，就不要再推销说他是弗雷迪，他的名字就叫做林长佐。那包括了在新竹市参选的邱显智律师，在这几个选区当中，他们都是很优质的人才，都非常的有强烈的竞争力。那我们第二个目标是等到我们这一波的政见公布完了以后，我们接下来要在全国跟全国的台湾人民报告时代力量进去国会以后，我们要进行什么样的政治改革。当我们在喊政治改革，在喊司法改革，在喊转型正义的时候，时代力量提出来的绝对不是只有口号，时代力量很清楚地告诉大家有什么法案要改，我们要怎么改，因为这个就是大家用选票送我们到国会我们应该要做的事情。那第二个部分是针对不分区的选票，我们会开始非常尽力的争取。在过去的这段期间当中，因为时代力量集结了一群很有活力、很有战斗力、很有理想的伙伴们，在大家一起的努力下，目前我们在我看过了几份民调的知名度上跟支持度上成长得非常的快。那我个人是绝对有信心时代力量在2016年的国会选举一定会过 5%。 事实上我们现在所锁定的目标不是只有 5% 而已，希望再往上拉。那当然做任何事情要有目标，要有理想，但是不要不切实际。所以我们现在 做的事情就是一步一脚印，争取大家对我们的认同，争取大家对我们的肯定，相信我们，把新的力量带到国会去，请大家给我们一个机会，让大家看一看这一群人不是只会在街上冲，这一群人有专业能力，这一群人的专业能力到国会殿堂上面，我们一方面一定可以跟民进党的朋友好好合作，支持蔡英文总统未来推动必要的改革，但是在另外一方面我们一定会扮演强力的监督角色。当民进党的朋友如果想要妥协，如果有些地方不符合公民社会的期待，不够进步，我们会在旁边，会在旁边推着他们。这个是我们希望我们2016年到国会扮演的角色。那至于最后一点，就是如同我一开始讲的，我一定知道很多朋友会想要问我说，你到底被算我了，你被去算多几哭啊，就是我现在很少人碰到我都跟我说，哎，那你们时代力量的政见是什么，你未来要推动什么角色，通常就是会问说我要不要选，要选哪一区。那我可以很坦率的跟各位朋友报告，是我其实心里面早有准备啊。所谓准备就是说，因为我在过去的这段时间大概听到的建议有很多复合式的建议，所谓复合式的建议，有人说，哎，你已经要下去捡，哎，你要去哪里捡。那有些人说，啊，你绝对不可以到区域里面去瞎耗，你要挂在不分区。啊，有一些人就说不行，你不可以卷区域，你也不要挂不分区。
你就做台教的角色就好了。我可以跟各位朋友讲，都有很多各种不同的意见。那但是，请各位朋友相信，不管我在什么战斗位置，我的目标很清楚，就是我刚刚跟各位讲那两样。如果说我能够加入这一群，让我觉得跟他们在一起战斗，觉得充满了活力、充满了希望的朋友，把他们都送到国会，让台湾新的国会有一个新的力量。我自己有没有当立法委员这件事情，真的没有那么重要。谢谢大家，谢谢。